王是不是裤头啊？哇，太快了，这速度，我快拉不住了。啊！断胎干，好可惜哦，断胎了。啊，水太清了。我靠，这个离心力！我靠，这还有5600。哎、欸，这真的快、欸，太快了吧！哇，应该直接接的。这是什么鬼成绩？我都失误成这样了，这是什么鬼成绩？这是什么鬼成绩？我失误成这样哎、欸，好扯啊！干好扯啊！星图也可以啊。我的燃气跟不上我的速度了。干，差点！呼呼呼！差点死。还拉不住，嗯，机器的不要，哎呦，差点烧到！哎，卡兰，哇，没卡好像不是，没卡应该不是了吧？叽叽。好了，我们跑个新地图。完蛋！
起跑有点差。我们先看后面到底可以跑多快。哇，爆掉！哇，气羊跟拍上了。发现我也跟不上我的车子了，太快了！人要比车凶。一个，好慢啊！有点慢嘞，因为开起跑，然后后面一直断胎，是不是？也是啊，超慢的啊！五改好像都可以四五还是四，不是吗？跑得有点慢，的话我是建议可以啦。因为它是时空探险团，我觉得 OK 啊。靠！啊，完蛋！因为撞到旁边那个黑黑的那一块，有点伤。又来！哇！又撞到，哎呀！这张我发现团体很爽很多弯都可以单拖超快的。只是我刚刚一直查到，你看刚刚那个岩浆左边那个单拖，然后右边也可以单拖，超爽的。可是我刚刚撞到，那个没对准，就是差很多啊，差点撞到变地砖，真的。这关很烦开始跑跑职业选手是不是都习惯在跑的时候恶狠狠的看的荧幕啊？我看小草也是这样。什么东西？二狠狠什么意思？这叫做专心，懂吗？来，你专心的时候，打开你的视讯镜头，跟我瞧的一样，看一下你眼睛是不是也跟我一样。如果没有二狠狠，就代表你不够认真哦。懂咪？我这叫专心哦。那不然你要一个放松样子。好，我来看一下大家的玩法。这个玩法你们觉得可以吗？